大家好，我是翁立友，非常感谢大家热情参与真心类、真心话的活动，大家的问题我都收到喽。现在就来看看大家最想听到我的真心话是哪些，由我来为大家回答。这张专辑真心类里面呢，我最喜欢的一首歌就是CD 的第3首。由立友跟黄岳绥老师所合作的这个《岁月的批》，为什么立友最喜欢这首歌呢？因为这首歌的这个词意呢，非常的有画面，而且黄岳绥老师他本身的这个文笔就非常的好。然后我收到这一首歌的时候呢，马上就有想法，大概在不到1个小时之内就把这一首歌的曲给写出来了。然后老师呢也把这一首歌的创作的收入呢。的这个费用捐给这个需要帮助的人，所以我觉得可以说是造成了很多双赢的局面希望大家呢也跟立友一样，能够细细的来聆听这一首《岁月的批》。很多好朋友都来想要问立友如何将这个台语歌唱得有那个味道。立友可以很直接告诉大家，就是平常呢，就是要多多的讲台语，然后呢，如果有机会跟阿公阿嬷、爸爸妈妈他们都是讲台语的，就尽量讲台语。然后，我觉得常讲那个味道自然就会跑出来，而且可以多多请教一些长辈他们的一些台语的俚语或者是咬字这方面的这个问题，我相信绝对。会在自己唱这个台语歌的上面呢，会非常非常多的一个帮助。很多朋友都对我很好奇，这个台语的情歌好像唱的特别有味道，或者是有画面，都认为说我好像有好几段的这个感情的这个经验。其实坦白说，还真的是。不是那么多，但是呢，我觉得本身是一个多愁善感的人。比如说看到好看的电影、爱情电影，或者是爱情的这个偶像剧，或者是连续剧，只要有它感动到我的那个部分，我就会觉得可能会掉眼泪或者是会把那个画面带到我到录音室要唱这一首歌的感觉。所以当然。有机会的话，也要去享受一下谈恋爱的感觉，因为这个也会增加自己在这个唱歌上面的一些想法，唱出那个歌的画面，还有这一次在真心类这张专辑特别收录了3首新的国语歌曲。其实对立友来讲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因为呢，光是这个要唱出这个味道就很难了。因为平常我的这个习惯的这个语言是台语，所以我也是硬是逼着公司的这些比如说经纪人这些宣传尽量就是跟我交谈是用国语，那再到录音室呢，跟制作人呢，再慢慢的一段一段的把这个字把它咬到就是自然，因为你咬得太标准，听起来就很刻意。那如果太随性又太模糊，所以这一方面呢，在录音室里面跟制作人也是推敲了很久，出来的这个结果，我觉得还不到我满意的部分。不过我觉得制作人已经觉得说那个感觉到了，不知道大家对于这3首歌。是不是有什么地方觉得要改进或者是要调整的？希望大家给翁立友批评跟指教。说到这个我最崇拜的歌手，我一路走来，自始至终呢，到目前为止还是真的是最喜欢。最推崇的还是邓丽君小姐，因为我觉得她的歌曲呢，
好像可以穿越时空，像很多歌曲大概都30年、40年的歌曲，可是你好像现在再来听一样，感觉好像历久弥新的感觉，就是没有那种年代啊，没有那种年限的问题。我觉得邓丽君小姐的这个唱功，还有她的整个在演艺界的这种她自我的修为，还有竞技这个语言的部分歌艺的部分，都值得我们当晚辈后辈拿来推崇跟学习的。所以我最喜欢最尊崇的艺人就是邓丽君。说到这个，我最难忘的演出经验呢，应该是在2012年的3月23号，我的第一场演唱会，第一场在国际会议中心第一场演唱会，然后我要去唱这个罗志祥的这个 Only You。当那个门一打开的时候，我整个人感觉好像那个人不是我，这个身体不是我的，整个人开始发热，然后呢紧张到一个极限，快要爆表了。第一次演出是感觉想要赶快把它结束，然后整个人就是好像很恍神、很害怕、很紧张、很不知所措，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呢，跳舞是我的罩门，所以我也觉得经过那一次的洗礼之后，慢慢，我相信在日后应该要多的去尝试跳舞这一类的东西，因为真的没有跳过，还真的不知道这么困难。跳了之后，哇，真的很害怕，也很难忘，所以这是我这个最难忘的一次。再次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也请多多支持豪记 YouTube 官方频道哦。现在呢就可以看到最新的 MV 和最丰富的影片，赶快去订阅吧！感谢大家的支持。